刘敏，你到底听没听见我说话？80万啊，那是老家拆迁补偿的整整80万，咱爸连个赏都没打，1分不剩全打给老二了。我听见了。你就一点都不生气？当初咱爸住进来的时候怎么说的？他说这拆迁款下来要拿出来给小何买现成的学区房付首付。现在呢，老二那个媳妇杨蕊蕊转头就在朋友圈晒名牌包和金镯子，我这就回去找我爸，我得问问他，他这良心是不是被狗吃了？站住！你回去能把钱要回来吗？你回去除了跟他大吵一架，看他拍着桌子骂你不孝，看陈清华在旁边装可怜，你还能得到什么？你最后只会气个半死，1分钱拿不到，还要落个不孝的名声。这出戏这5年演的还不够多吗？那怎么办？就这么算了。小何明年就要上小学了，没那个学区房，他只能去读乡镇中校校。爸在咱家住了5年，每个月生活费3000，降压药、降糖药1个月800。前年他摔了胯骨，住院手术4万多，全是我们出的。陈建军，你摸着良心说这些钱，咱找他要过1分吗？没有，咱没要，是因为你是大儿子，我是大儿媳，咱觉得尽孝是本分。但他把80万养老钱全给老二的那一刻，他就已经选好了。他选了以后靠老二过日子，那他的生老病死也就跟咱们没关系了。小何背了新书包，以后上学要听老师话，知不知道？知道了，爸爸。接吧，该来的躲不掉。建军啊，你弟下个月18要结婚了，日子已经定死了，这酒席钱6万，你这个当哥的得出，另外再凑8万块钱彩礼。建华是你亲弟弟，他娶媳妇儿，你这个当大哥的不出力，全村人都要笑话咱。爸，这个钱我真的出不了。出不了？什么叫出不了？你弟结婚是终身大事，你是当官的还是发财了？连亲弟弟都想不管，别跟我扯那些没用的。女方那边催得急，酒店要交定金，你赶紧把钱转过来。大哥，你动作快点啊！酒店要是被别人占了，好日子可就错过了。爸，你找建华自己想办法吧。他刚拿了你80万的拆迁款，6万块钱酒席钱怎么可能拿不出来？混账！你说什么？你要反了天了！让你媳妇儿听电话，我看是不是刘敏在背后教坏了你。爸，我就在旁边，这14万我们1分都出不了。爸，您是不是忘了，半个月前您刚把80万拆款全打给了建华，那笔钱当初说是给小何买房的。既然您把养老的老本都给了老二，那他结婚办酒席自然该他自己担着。建华结婚是大喜事，你们当大哥大嫂的怎么能把账算得这么清楚？亲兄弟提前多伤感情啊！大哥，你媳妇到底什么意思？我是你亲弟弟，我结婚你1分钱不出，你还是不是陈家人？就是啊，传出去人家还以为咱陈家老大是个守财奴呢，连亲兄弟都坑。陈家的人拿80万10万的，你们怎么没想起我们是一家人？吃穿用度住院手术全是我们在掏钱，那时候你们哪儿去了？让杨蕊蕊把短视频里晒的那些名牌包和金首饰随便卖2件，酒席钱不就有了吗？别劝我大度，那80万够你们办10场婚礼了。你们拿了钱的时候没把我们当家人，现在要花钱了倒想起来了。做人别太贪了。就这样，我们要回去做饭了。刘敏，你敢挂电话试试？爸还在哭呢。你这……老婆，以后咱就真不管了。管好咱们自己比什么都强。喂，姑姑。怎么回事？你爸在电话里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说你弟结婚你1分钱不出，有你这么当大哥的吗？你爸把你拉扯大容易吗？建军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你爸在电话里哭得背过气去了，说你弟结婚你1分不出，那是你亲弟弟，你这当老大的想看着他达光棍。建军，你这是要逼死姑姑啊！姑，您先别急，我问您几个事。爸在我们家住了5年，生活费、降压药，前年胯骨手术的4万块，全是我们要的。那是你们应该的，大儿子顶门立户。那这5年，您给过爸1分钱吗？爸把80万拆迁款全给了建华，说好给小何买房的钱没了，您怎么不出来说个公道话？我哪有那个钱？您没钱出，也没出力，
凭什么站着说话不腰疼？既然您觉得建华不容易，那这14万您替他出了，我们绝不拦着。挂了吧，往后谁来闹，都是这一套。建军媳妇儿，快瞧瞧吧，你爸在村头放话了，明天要带人上门讨说法。陈建军，你给我出来！你媳妇儿把你姑气病了，你弟结婚你当缩头乌龟，我老陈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爸，既然您要当着大伙的面算账，那咱就掰扯清楚。2019年到2024年，生活费18万，药费4万8，手术费4万2，杂七杂八加起来一共28万6。这老头也太偏心了，拿了80万还嫌大儿子给的少。爸，这些钱我们要过1分吗？您把80万全给了建华，现在又让我们掏14万，您是想把大儿子的骨头渣子都榨出来给小二补身体吗？你这个泼！你闭嘴！我结婚关你什么事儿？滚！以后别进我的门儿！呸！这家人真够可以的。不是说拿了80万吗？就给咱吃这个？大儿子不孝啊，不出钱，连人都不来，我老陈家怎么出了这么个白眼狼？老陈，你那80万全给老二了，大儿子伺候你5年花了30万，换我也不来。对不住，大家伙儿担待点儿。陈建华，你让我丢尽了脸，这就是你说的4星级标准？哎呦，这收回来的礼金还没够付酒席定金的呢！精心策划的炫富，一场精心炫富婚礼，最终演变成了一场全公认的笑话。瑞瑞啊，你不能走啊！建华是不懂事儿，但日子还得过啊。爸，您那80万要是还在，我就管您叫声爸。现在您兜里连200块都没有，凭什么拦我？建华，你倒是追啊！她还怀着孕呢。拿什么追？拿兜里的300块钱请他吃麻辣烫。大儿子那儿现在应该正吃饭呢。曾经被公公视作草芥了的二子家，现在是他们回不去的港湾。陈建华，你背着我打牌输了3万多，这笔钱凭什么算在婚后财产里？那是拿去翻本的，
还不是想让你过好日子。翻本？你那帮狐朋狗友早把你卖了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蕊蕊还怀着身子呢。老不死的，滚远点儿！都是你造的孽！你再说一遍试试。他怎么了？他怎么了？爸，爸你怎么了？爸！医生说要交3000块押金，蕊蕊，你那儿有钱吗？我说了，陈家的事别找我，我娘家妈还等着我去产检呢。哥，嫂子，救救爸，救救爸！我没钱，我真的没钱了，哥。借钱可以。陈建华，写欠条，不仅是这次的住院费，还有之前你拿走的80万，你也得在那儿给我记上一笔。嫂子，现在是救命的时候。签了字我就交费，不签我们就走，你选。这一次，刘敏收起了所有的慈悲，她要陈建华一寸一寸地吐出那些被他吞掉的良知。哥，嫂子，钱的事算我求你们了，我是真的1分钱都掏不出来了。建华，这次住院费药费一共6800，你签个字，按个手印。签字？嫂子，亲兄弟还要打欠条？咱爸还在里面躺着呢。80万拆迁款你拿走的时候，可没说亲兄弟要见者有份。这笔钱不是赡养费，是借款。不签，这费我们不交，人你带回家去。姐，这张欠条撕开了陈家最后的一层温情，也将陈建华钉在了耻辱柱上。大妹子，你是老陈家的大儿媳吧？天天在这伺候，真是不容易。老陈，你这福气还是在大儿子身上啊。哎，他家老二媳妇呢？打听好几回了，怎么一面都没露过？二弟妹怀着孕，可能身子沉，不方便。爸，粥凉了，趁热吃。老陈家，你们家属看下，有人在网上发短视频，背景好像拍到你们了。生活总要给自己一点甜。爸，您慢点。爸，有些甜头确实不是咱们这房人能尝到的。
哟，回来了，陈建华，去把阳台那几个箱子挪挪，别让爸的药味冲到我的花。蕊蕊，爸注意点，不给你们添麻烦。爸，您能不能消停点？我这怀着孕呢，听不得这噪音。还有，那红烧肉给建华留点，他天天挣钱不容易。爸，你要是觉得这儿吵，明天去园子里转转，别老在家待着。他曾以为那80万买下的是晚年的安稳，却不知那只是买下了一张通往寒冬的单程票。这种忙碌不再是卑微的劳作，而是一种充满希望的积累。建军，刘老板，这批货要是能按时送到工地，下个季度水电改造的单子我还找你们。周哥，您放心，咱刘记的货绝对不让您多花1分冤枉钱。老婆，我今天听老张说，我爸在老二家过得不太好，杨蕊蕊连口热饭都没让他吃舒坦。建军，他拿80万买教训的时候，咱们劝过，现在那是他自己选的路。我知道。哥，嫂子，忙着呢。建华，有话直说，要是借钱就别开口了。瞧你说的，我就是想你们这生意这么好，我也过来帮帮忙，不要工资，管顿饭，再给点零花钱就行。建华，我们这儿是夫妻店，请不大佛。你要真想找活干，镇上建材厂招搬运工，你可以去试试。嫂子，你这心也太狠了！我现在连抽烟的钱都没了，你就看着你亲兄弟遭罪？建华，你拿走80万的时候，想过我遭不遭罪？想过小何上学的学区房怎么办？那钱是爸给我的，关你们屁事儿！陈建军，你别以为挣了2个臭钱就了不起了。建华啊，你拿80万的时候可威风了，怎么现在连口软饭都要到你哥门前讨了？行，你们真行！以后老陈家要出事，你们跪着求我也别想让我露面。你这个死婆娘！建军，记一下，刚才老周预付的3000入账。有些人宁愿在贫穷里怨天尤人，也不愿弯下腰去捡地上的铜板。陈建华的路已经走窄了。刘老板，货色我也看了，实在，这期水电改造的5金件就定你们家了。下午咱们把长期供货协同签了。老婆，这一单做成，学区房的首付是不是就够了？还差大概2万。照这个速度，年底咱们就能去县城看房了。爸，好事儿，我有个哥们儿在县城做水果批发，拉我入伙，只要2万块，1个月就能翻倍。建华，这可是咱家最后的养老钱了。你不给，我就去管高利贷借，到时候人家上门泼油漆，你可别哭。新的生命即将到来，但陈建华带回家的却是一场更大的飓风。建军啊，你弟妹怀上了，是咱陈家的后，是个大喜事儿啊！想找你帮个忙。是吗？
那挺好。你看，建华现在没收入，蕊蕊那边想要点营养费，还得去做检查。你当大哥的，能不能先帮衬个2万？建军啊，你再给爸转点钱过来。爸，这个忙我们帮不了。建军媳妇儿，那可是你亲侄子啊！爸，学区房的首付我们也还差2万，当初那80万，建华哪怕留下1万给小何，今天我也没这么多话。现在他的孩子让他自己养。拒绝是刘敏给陈家老小上的最后一课。有些血缘在贪婪面前早已稀薄的不值一钱。不给钱？好，陈建华，你去把你爸那最后的3万养老金给我掏出来！建华，这2万块的水果拉到县城一倒手就是4万。哥们儿，我是看你急用钱才拉你的，明白吗？明白。钱我拿来了，爸，把卡给他。我这张卡，老板，你可千万别骗我儿子，这真是保命钱了。不可能！明明说都是精品。喂，你接电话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号码已关机。2万3000块，那是老陈头最后的棺材本。在贪婪的骗局下，化作了一滩发臭的水泥。废物！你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废物！蕊蕊，别走，我再去想办法，我去借。我跪着求我哥去。借？谁还借给你？陈建华，80万拆迁款到手还不到1年，你把他造了个精光。你不仅是个废物，你还是个丧门星！蕊蕊，孩子都这么大了，孩子跟着你们在这里等死吗？陈建华，离婚协议书我会寄过来，别再来找我，丢人！快点！当金钱筑起的幻想坍塌，所谓的温情比纸还要薄，死气沉沉。建华，给爸倒口水。建华，你去给你哥打个电话吧，爸，快撑不住了。别好了，这个，他现在给数钱呢，哪来咱们死活？别提他，他现在给数钱呢，哪管咱们死活？建华，建华，老陈，你们在屋吗？我怎么听见蕊蕊家那边说要把孩子打掉啊？
喂，建军，赶紧回来！你爸快不行了，捂着胸口直冒冷汗。我给你弟打了7、8个电话，全是关机。我听见了，拿上车钥匙和备用现金，走。爸，你坚持住！建军，爸给你弟打不通，他关机。老张说，帮把手，抬上车去卫生院。我昨晚手机没电了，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80万陈建华，80万拆迁款你拿的时候怎么没见你手机没电？抢救室的红灯熄灭，陈德忠捡回了一条命，但也彻底看清了老二的真心。80万金给了你，你就是这么孝顺我的？我半夜犯病，你居然在喝酒！我那是去应酬生意。陈建华，生活费转了没？孩子下周检查要2000，你到底有没有钱？要是没钱，这孩子我也别生了，连个屁都没有。二弟妹，爸还在这抢救，你开口就是要钱，一句病都没问啊。别说了，建华，你走吧。爸，那您出院回哪儿？建军，爸想跟你们回去，行吗？这一刻，老陈头终于明白，金钱买不来孝子，只能买来贪婪的豺狼。爸，接您回来住可以，但咱们得约法3章。你说，建军媳妇儿，爸听着。第一，住院垫付的1万2欠条，认账。第二，每个月分摊您的饭钱和药钱，到丹城赶住，不白吃白住。应该的，我有养老金，够付。最重要的一条，以后在这个家里不许提补贴老二，不许拿孝道压人，谁的日子谁过，您能做到吗？行。客客气气，有分寸，该给的体面给够，不该扛的1分也不多扛。老二那边打电话说杨蕊蕊生了，让咱爸过去伺候月子。建华说，蕊蕊生了，是个儿子，7斤2两。那边忙不过来，想让我……爸，您是自由身，去不去您自己决定。爸，杨蕊蕊那性格您又不是不知道，您这身体刚好。毕竟是咱家的后，我带几件衣服过去，帮几天就回来。爸，鸡汤太咸了，我说了几遍要清淡，你是老糊涂了吗？重炖。
爸这就重弄。爸，别老弄得叮叮当响，吵着孩子睡觉了。他以为去的是希望，却不知那是一座专门为他修建的人间炼狱。又是稀的，连个孩子都喂不了，你还有什么用？我看你是故意折腾我。爸重做，这就重做。又老又没用的东西，当初那80万就该你带进棺材里，留在家里也是个祸害。爸，你先回厨房吧，吵死了。建军，爸错了。有些道歉，在透支的亲情面前，显得那样苍白无力。滚回你大儿子家，开水都没烧开就给孩子洗脸，想烫死我儿子啊！我们家供不起你这汪老佛爷。建华，建军媳妇儿。在这条被贪婪烧毁的绝路上，他终于等到了唯一的救赎。走，去村口接爸回来。接回来可以，但规矩不变。他若再犯糊涂，谁也救不了他。爷爷不哭，咱回家。啊哈哈哈哈！爸，车在这儿，回家吧。这哭声里有悔恨，有绝望，也有重见天日的万幸。陈
建华，你死哪儿去了？孩子哭了，你没听见吗？吵死了！爸走的时候不是教过你吗？你自己弄。陈建华，你还是个人吗？以前爸在的时候，你连扫帚都没动过，现在装什么死？钱都没了，我还动什么？欠款5000美元，明天不还，我们就去你去歌店里闹。80万，原来是这么没的。贪婪的结合，终究会因贪婪而崩塌。杨蕊蕊的心里，已经在拟定一份彻底逃离的契约。陈建华，咱们到此为止了。你疯了！孩子才刚满月，你要去哪儿？80万，造了个精光，还倒欠5万外债。陈建华，你想让我跟着你一起去死？做梦！你看我手机了。离婚协议书我会寄给你，你要是敢不签，那5万块钱欠条我就发给全村人看。那是我的孩子，那是我的孩子，你还给我！我告诉你，你有钱养吗？哥，蕊蕊带着孩子跑了，她要跟我离婚，家没了，全没了！你现在立刻马上给我回来！货单点清了，明天结款。哥，求你借我2万，我要去把孩子接回来。建华，住院的欠条你还没还，你说过不认我这个兄弟。可我是你亲弟弟呀！你挣了那么多钱，分我一点怎么了？那些钱是刘敏用一笔笔寄出来的，是我一车车货送出来的。你的80万你自己花完了。80万换来一场春梦，最后剩下满地鸡毛。人性是经不起试探的，想要尊严，先得学会自己站着。哥，嫂子，那帮人说再不还钱就打断我的腿，求你们看在死去的妈份上，再帮我这一回。建华，那是5万块，你手里攥着80万的时候，想过给我留？爸在我们这儿的每一笔开销，一共28万6，这是你签的12800欠条。帮你是情分，不帮是本分。你拿了80万的时候，觉得那是你的命，现在这5万债也是你的命，你自己扛。你们这是要逼死我！路是你自己走的，死活与我们无关。建军，送客。
走，以后别再来了。80万买断了手足情，也买断了陈建华最后的退路。听说了吗？老陈家那二儿子，80万美元1年没到就败光了。哟，看，就是那个媳妇儿带着孩子跟人跑了，现在天天躲在破屋里不敢见人。活该！倒是老大家日子越过越红火，听说要在县城买大房子了。建军，结完这一笔，咱们的首付就彻底攒够了。老婆，我以前总觉得靠那80万美元才能买房，现在这过往也游刃过了。现在才知道，自己挣回来的钱，拿着才烫手。妈妈，我是不是可以去县城上学啦？对，咱们小何以后去最好的学校。有些尊严，必须靠一车一车货拉回来，一分一分钱省出来。陈先生、刘女士，祝贺你们，房子下个月就能入住。老婆，我以为这辈子都买不起这房子。这只是个开始，只要咱们心往一处使，没什么坎过不去。北丹市人陈建华名下无财产可执行，离婚诉讼财产分割宣告终结。杨蕊蕊带走了最后的希望，留给陈建华的只有一座空荡荡的、布满债务的残躯。别看了，他的世界早就跟咱没关系了。建军媳妇儿，爸这辈子做的最错的事儿，就是那80万。爸偏心了一辈子，害了老二，也寒了你们的心。爸临老了，才活明白。爸，既然活明白了，就好好在这儿过日子。以前的账，在那张欠条撕掉的时候就已经清了。忏悔或许会迟到，但生活总会给清醒的人留一条生路。哥，嫂子，我走了，去外地工地搬砖还债。爸，请你们照顾好，对不起。老婆，
面好没？爸和小何都等着呢。催什么？今天第一顿饭得讲究。爸爸，爷爷说明天还要送我上学。爷爷天天送。80万看清了人性，一双手挣回了余生。日子就像这一锅热汤面，只要人在，心齐永远都是滚烫的。